我想任何的外国驻台湾的单位关心台湾的政情演变是非常正常的，所以我说柯文哲案 AIT 关切，这完全正确。所以我这可惜有这个扭曲去问 AIT 说什么介入司法， AIT 当然不可能介入台湾司法，但是民进党立委却去扭曲用来这个批评我，我觉得这是更小登熊皮。因为什么？因为他们最在意的事情被戳破了，表示说第一个，这个柯文哲案哦已经引发了国际的重视；第二个，美方的依赖论再起，这都是民进党不愿意这个台湾内部讨论的、哦。那今天我把它点出来，结果他们的反应非常激烈，那我是觉得非常的可惜哦。那我是奉劝这些民进党的这些政客、哦，不要把这个心思用来斗争在野党，应该去面对柯文哲案衍生的这些政治效应问题，以及美国一代论再起我们的台湾安全的问题。今天如果柯文哲他今天不管有没有罪，他的政治能量是不是就已经几乎被消灭了？这难道就真的就是民进党他们的目的吗？这要看柯文哲本身了、啊、第一个当然就是说到底有没有证据了、啊、如果到最后的确证明柯文哲是有罪的、啊、那而且证据确凿，我想这个已经那柯文哲当然政治上就不要说什么政治前途，还要去坐牢呢。而且贪污行贿受贿是无期徒刑或十年以上有期徒刑啊，这罪是很重的了哈。那如果最后证明是、证据不足没罪啊，你比如说一审审下来无罪，当然三审完了大概要八年十年了，一审无罪，那柯文哲就有政治动能了嘛？哦、啊，他下次选举就可以讲，你看看哦、啊，当选过关啊，落选被关啊，他故意迫害我们党检没一体啊等等。看，我觉得还是看案件的发展了、啊，哦，案件的发展会决定，到底柯文哲的动能到底还有还是没有了。如果今天说这个真的是有查到收贿的话，那不就是就应该是以收贿来收押？那换句话说，是不是连法官他们自己都认为上面这一些金流根本就不足以构成这个收贿呢？就是我们这样看了、啊、哈，比如说第一次法官说他没有介入金华城嘛，把他给放了。第二次法官说他有介入齁、哦。那而且呢有没有收贿呢是变动的齁、哦。就是意思说我现在也许证据不足，但是随时可能有新的证据出来齁、哦。我不知道在这个第二次的时候检察官有没有多提供什么新的讯息给第二个法官了、啊、我们真的不知道齁、哦。因为第二个法官是说我不接受新的证据嘛，我只愿意从原为了等于是保障柯文哲的权益，我只愿意从第一次的资料来判断哈，但中间有没有什么新的证据，我就不知道。这真的很奇怪。如果没有新的证据，那同样的东西，为什么第一个法官说介入不深，第二个法官说介入很深呢？哦，当然法官有个人的新证了啊，但这个也的确很奇怪哦，大家也搞不清楚怎么回事，那也没听到他们解释清楚嘛哦，那难道除非是第二次检察官有提供新的证据了，否则的话是同样的事情。那有完全不同的结果，那大家对司法就很害怕的哦。到了法院里面会变成什么样？可能吃香拜佛都解决不了，这个烧香拜佛都解决不了问题。他们很多是要去排队，要看，因为他这法官是有轮流的，你挂号几号哦，等等等等哦，搞到这个地步，我觉得也是有点荒谬了。第二次的法官有说不接受新的证据嘛？所以换句话说，理论上讲就是原来这些证据。那如果原来这些证据，为什么第一个法官又说他没有什么介入呢？第二个法官又说他这个嫌疑也重大呢？到底怎么回事？同样的事实啊，除非就是第二次法官看的东西有新的资料了，除非在里面，比如说检察官破解了什么 USB 啊等等，除非有这样啊，否则的话呢，很奇怪啊。第一个跟第二个法官为什么会有那么大的这个见解的差异啊？这点我们也不解了，所以大家为什么说台湾的司法真的很奇怪，这个初一十五不一样，你进到不同的这个法官手里，甚至不同的层级这个法院的手里，那个结果就完全不同。所以有人说开玩笑说要排队，不仅是烧香拜佛，还最好排队排到一个这个对他比较好的法官，我觉得这样很不好了，就是说你司法没有一个稳定性嘛，然后呢大家也都没办法预测那个结果是什么。这个很奇怪，这个难怪司法的公信力低的原因在这个地方了。
我们很难讲说在这个案子里面对柯文哲是完全没有另眼相看的，我觉得我们很难去否认这一点，表示不抗告哦，绝对跟认罪哦是天差地远。像柯文哲重大而且瞩目的案件，要去侦办的资料应该会非常的多，所以其实你说要在四个月之内让检察官自己都可以说服自己柯文哲是有罪的，我要去起诉他，其实都是很有压力的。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涉及金华城弊案遭羁押，9号发出声明不提抗告，愿配合检方调查。检方也火速在10号下午首度提讯柯文哲，而对于柯文哲选择不抗告，遭人质疑是否等同默认，律师王志德也受访分享看法。事实上，表示不抗告哈，绝对跟认罪哈是天差地远。这个是网络上面真的是一个非常错误的观念，然后而且常常我们这种选择不抗告也好，不上诉也好，常常都是一种策略上面的应用哦，就是跟这个是不是认罪是绝对没有关系的。因为事实上，在被羁押之后哈，要抗告，然后让法院改交保，或者是甚至是无保释放，这个以一般案件来讲，其实几率是非常低的。就是我们之前要去跟检察官去 fighting， 然后要求说要交保，这个难度要高得多啦。而且其实一般来说，进入监所羁押之后啦，那其实你说要再申请说改为交保候传之类的，其实几率都很低，通常就是直接到起诉前才会放出来，或者是起诉之后继续羁押。哦，就是我们一般案件的话，大概都是这种情形，所以会认为说，你现阶段与其一直在跟检察官一直在 fighting 说，那他到底该不该羁押，那不如我们就不去做这件事情，然后让检察官好好调查，那或许快速一点起诉也好，或者是他们认为说，哎，确实查无证据，然后释放也好，哦，那可能反而是比较好的策略啦。哦，因为以现在来讲，不管是抗告或者是申请改交保候传，其实比较像是象征性的去宣示说，我是要跟你去做一个对抗的一个动作，因为我认为你检察官或者地检署，你的这些搜索也好，哦，羁押也好，你们这些这个侦查的程序，我们认为说是不合理，甚至是不合法的，哦，就有点像是这样宣告的意味。那所以他现在不表示说不抗告，说真的也只是省去中间的这些冗长的过程。像柯文哲他们这种重大而且瞩目的案件，哦，他 不只是他的资料繁琐，而且这个金流想必也是相当困难的，就是要看的要去 侦办的资料应该会非常的多，所以其实你说要在四个月之内就有一个完整的，而且是让检察官自己都可以说服自己他 柯文哲是有罪的，我要去起诉他，其实真的都是一个压力的。当然不是说就是非常困难啊，但是以这种比较重大的案件而言，其实都是很有压力的。这个案件从头到尾它有任何不符合程序正义的地方吗？检调的调查或是收证有过当的地方吗？我们客观上面来说啦，事实上检调单位他们目前的这些侦办程序都是属于合法的，其实都是在合法的范畴之内，甚至是有一些他们的一些作为其实都还是在他们的裁量权里面。哦，当然我们会讲说，我们会认为说，是不是有一点，就是因为他是柯文哲，所以我们在裁量上面是不是对他就有一些特别？我想这些是大家可以讨论，甚至是我个人说真的，我觉得也是有一些啦。就是我们很难讲说，在这个案子里面，对柯文哲是完全没有另眼相看的，我觉得我们很难去否认这一点。但是这些都还是在法定的裁量范围里面。哦，比如说像网络上面可能会提到说，那为什么没有金流你还是可以羁押柯文哲？对，那可是事实上因为羁押柯文哲的这个犯罪名里面其中有一个是土地罪，土地罪根本不需要金流，因为土地罪并不是说我一定要有一个对价关系，我要给你钱，这个才成立土地罪，并没有。所以你说，那你说你羁押柯文哲是不是你立场有什么偏袒什么，这个我们不知道，但是至少就我们看到的，其实押或不押哦，柯文哲，或者是你要不要申请羁押柯文哲，其实说真的都还是在这些检察官法官的裁量权里面。那当然你可能会觉得说，那他们有一些搜索的手段，那是不是有一点过当？那说真的，至于过不过当哦，这个大概我们都还是要看具体状况而言。那很多我们其实也没有在现场，或者是我们也不是知道很多的详情，那我们去评论，我是觉得这个不是很客观。